肝脏肩负着身体排毒的重要工作，但是在现代社会，太多人的肝脏已经遍体鳞伤，而说起原因，大家都能举出一大堆来，其中往往被我们第一个想到的就是熬夜。但是熬夜真的伤肝吗？事实可能和大家想的不太一样。从专业的角度来说，并没有任何权威的研究可以证明熬夜会直接伤肝。但是为什么大家都说熬夜会伤肝呢？这是因为长期处于熬夜的状态下，会对植物神经系统和内分泌系统造成不良影响。当整个人全身的脏器都不好了，肝脏自然也就是受害者了。所以我们只能勉强说，长期熬夜对肝脏有间接的伤害，大家通过早睡早起来护肝也是说得通的。其实有句俗话说得好，病从口入，日常生活真正伤肝的事大多数还是跟吃有关。一，喝酒很伤肝，如果摄入的酒精量太多，就会损坏体内的肝细胞，使肝功能下降，从而引发肝炎或肝硬化，长期如此还可能会导致肝癌。另外，肝脏代谢酒精的过程中会产生一种代谢产物乙醛，这种物质会直接使肝脏受到损伤，引发肝炎，这样就对肝脏造成了二次伤害。二，吃得太油腻很伤肝。肝脏虽然是人体内最大的消化腺体，但是其代谢能力也是有限的。假如你天天都吃得过于油腻，肝脏来不及处理，过多的脂肪就会在肝脏堆积，造成肝脏脂肪浸润，慢慢损伤肝细胞，形成脂肪肝。脂肪肝长期发展下去，就会引起肝硬化，甚至肝癌的发生。因此，如果想要好好的保护肝脏，必须要注意清淡饮食，每天25克食用油就足够了。平时尽量不吃或少吃肥肉或油炸食物。三，暴饮暴食很伤肝，吃的太多不仅会伤害肠胃，也会增加肝脏的负担，引起脂肪肝的出现。这是因为当我们暴饮暴食的时候，就会增加身体内自由基的数量，而肝脏的主要作用是对付自由基将毒素排出体外，所以这无形当中会增加肝脏工作负担，让肝脏受损严重。四，胡乱服药很伤肝。大家有了养肝的意识后，可能就会服用一些所谓的养肝药物，但是胡乱服药的话，很可能造成很严重的后果。毕竟药物被吸收后会运送到肝脏，再经肝脏排出体外，如果我们没有在医生的指导下胡乱服药，就很可能会加重肝脏负担，严重者还会导致药剂性肝功能障碍。各位朋友，你的肝还好吗？你还知道哪些对肝脏健康不利的事情吗？不妨在下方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生活经验。